格格真的是狠狠被里面的角色和剧情震惊到了。谁说清宫剧的女子就应该困在深宫后院里香消玉殒的？看看我们小燕子，大字不识却十分乐观，从来都是把快乐留给自己，把烦恼抛给别人。女孩子不识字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小燕子不照样活了几十年？小燕子虽然出身微寒，但活得开朗而自由，即使进了宫，也从不把别人的刁难放在心上，面对别人的讽刺直接当场怼回去，简直一个活脱脱的反 PUA 达人。再说紫薇，她绝对是最清醒的一版紫薇了，才华横溢，饱读诗书，但又不卑不亢，她可以为小燕子而去对心容。怎么，你那么有把握的婚姻不幸福吗？在老佛爷请他看母亲时，他会为母亲打抱不平。这里的紫薇不仅仅是为他母亲打抱不平，更是为所有的女人打抱不平。这样的思想觉悟真是领先所有人100年。他即使受到容嬷嬷的欺辱，在宗人府备受折磨，也要挣扎着控诉世间的不公。这版的紫薇才更像是从山东一步一步走到紫禁城的，又清醒又独立。这样的紫薇谁能不爱？新《还珠格格》里面的晴儿也是同样的清醒明亮，懂规矩又不古板，永远都知道自己想要什么。虽然喜欢尔康，但知道尔康和紫薇两情相悦后，他还是选择退出。他的退出并不是因为懦弱，而是他明白自己不会接受心里有别人的人。晴儿羡慕紫薇和小燕子的真性情，即使是太后身边的人也能够明辨是非，总是帮衬着小燕子他们。后来和萧剑相爱，他也并没有沉溺在爱里无法自拔。我要看到东西才能帮你加分。这样的晴儿虽然受制于时代，却仍然有着自己独立的思想，并在有限的范围里成就最好的自己，怎么不算是一种自己的大女主呢？这版的《还珠格格》可能不是剧情最好的，但绝对是三观最正的。它让观众真正看到了什么叫封建的牢笼封不住自由的灵魂，真的称得上轰轰烈烈了。